他曾是一位大学教授，但有一天他突然抛弃了所有，只身一人来到了喜马拉雅山修行。直到多年后，有一个探险队在一个十分隐蔽的山洞里发现了他。当他看到有人来访时，他并没有因被打扰而不高兴，相反他满脸笑容，全身既散发着修行者的气息，又不乏儒雅的气质。随后探险队和隐士聊了将近一小时，隐士分享了一些冥想技巧，他有100多种不同类型的冥想技巧，并根据每个人的特点提供相应的技巧。隐士强调，如果你在做任何事情时忘记了时间和周围的环境，那就是冥想。在谈话结束后，视频拍摄者感叹道，我感到非常惭愧，在这样一位觉者面前，我发现我是如此的白痴。他的微笑和充满活力的声音仿佛有一股奇妙的力量，好像有什么东西从他的话语里传递到我的身体中，我感觉全身仿佛有电流流过，我无缘无故地哭了。正如萨古鲁所说的，世界上最优秀的人大多不为这个世界所知。没人知道也是为何要抛弃世人眼中的铁饭碗和美满家庭，而选择来到喜马拉雅山孤独修行，但通过他的言行举止可以感受到他的平静和满足。这不禁让人联想到一位苦行僧曾经所说的话，他说，当今很多人深陷物质牵绊，如果让他们坐下来冥想，他们连几分钟都坐不住。如果你想进步，就把你所谓的知识放在一边，像一张空白的画布一样去见名师。真正的大师不会让你学习新东西，但他会使用一些聪明而奇怪的技巧来帮助你摆脱从出生以来学到的所有垃圾。当一个人仍然在外部追求快乐的时候，不应该认为自己是有灵性的，但这也不意味着你应该放弃一切去森林里生活。当你的内心变得如此幸福时，外部情况对你来说没有任何意义。自古以来，许多人都选择前往深山隐修，追求实现内心深处的目标。他们想要实现什么呢？他们想要找到平静、纯洁、爱和幸福等等，但他们如何才能找到这些呢？这些都是一个人与生俱来的品质，那他们为什么要向外看呢？因为他们由于习得恶习而失去了它。这些恶习是世界上一切罪恶的根源，剥夺了他们的本性。也就是说，我们是灵魂而不是身体。一旦我们理解并做到这一点，就能够在任何地方找到平静、纯洁、爱和幸福。值得一提的是，在拜别隐士后，视频拍摄者曾多次回来找这位隐士，但都寻找未果，直到2年后才在别的地方找到隐士。后来当拍摄者把隐士的视频传到网上后，很多网友纷纷表示对隐士的赞美之情。有一位网友说，微笑不仅仅出现在他的脸上，当他微笑时，他的整个身体都在微笑，我可以感受到他是一个平和的、博学的、纯洁的、充满爱心的、幸福的人。也有的网友说，无意间看到这个视频，看了很多遍，我认为在视频中看到这个人本身就是一种祝福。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我真的很喜欢他。他似乎真的很高兴，他的姿势、声音和微笑都散发着生命的狂喜。